青椒，朴实无华的青椒能有什么好吃呢？这个东西真香，称之为神都不为过。辣椒牛肉咸菜，把这个尖椒在锅里炒软，再加上香菜，对，然后酱牛肉，对，在里头一炖啊，你就和饭吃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！这个菜的灵魂要放点香菜根儿。对，哇，这青椒油油润润的，还带点小辣味儿。哎呀，而且这道菜务必留点汤，到时候拌饭的时候你就吃去吧。米饭粒儿裹着这个咸菜的小汤汁儿，哎呦我的妈呀！面包片儿，我都知道他要拿啥去。面包片儿，尤其是用烤好的吐司片儿，啊，然后拿巧乐兹，把巧乐兹整个放进去，两片面包一夹，你就等着这个雪糕稍微化一点儿，你咬一口，你能吃到面包的那个焦脆的麦香味儿，里边是雪糕的脆皮，然后是里面奶油丝滑的那个流心儿，我去了，贼好吃！我来一口，哇塞，北京麻辣，北京麻辣最好吃的吃法，干吃撒定。有没有点特别的？来了！北京麻辣捏出来给我扣碗里，再放点辣条，那么就是它。哎呦，这样，方便面香香脆脆的，然后辣条油滋滋、辣好好的那个味儿啊，哎呀，最爽的。拿勺吃，看电视剧吃，看《甄嬛传》吃。鸡蛋，这是我放的啊，等着。鸡蛋怎么吃？卧鸡蛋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先在盘子底下刷上一层薄油，然后再倒一层海鲜酱，把鸡蛋直接打到这个盘子里，然后这个鸡蛋吃起来是什么样呢？第一口一定要看看，这么挖过以后，看到没？鸡蛋清会有这种蜂窝状，它会吸满这个酱油。这一口老棒了，看了。请给我盖到饭上。再㧟一勺底下这个小酱油，我喜欢都和到一起吃，贼香。香。哎呀，看，那个鸡蛋黄沙沙的口感被海鲜酱油激发出来那个香味儿，我绝了！看这一勺饭，叠上一丝青椒，盖上一点香菜和肉。完美，完美，很家常、很幸福的感觉。今天就到这了，回家吃饭了。太香了。